全世界我最喜欢去的前3名，其中1名就是大板根。OK， 我们现在看到了这边，来说明一下好不好？哎呀，我觉得每个字都念一遍，帅哥跟我们导览一下。就是我们园区是那个标榜那个全台湾唯一的那个低海拔的那个大板根原始森林区啦。那我们从这边是前面这边入口上去的话，是我们1环的步道。入口的话从这边请哦。对，大部分人就1环步道要花多少时间？一般的话30分钟。而且脚程快的就可以30分钟。穿高跟鞋也走得了，因为很轻松的步道，然后走到一个彩虹吊桥，是就很漂亮。这路上虽然只有400公尺高，我们就看到了那个要1000公尺高才看得到的那种原始森林，而且是热带原始森林的样貌，对不对？那2环去的人就比较少了，需要。因为这个2环的这里写60分钟，是因为要花比较多的体力，因为可能就没有像一般的那个阶梯。而是必须攀绳索的方式，所以时间的话可能会稍微长一点。对，那2、3环的话，主要步道都是这样子。那看你个人体力的关系啦，60分钟是算是走得最快的。对，那120分钟的话，算是我们绕山一圈的那个时间这样子。所以体力其实要看体力。那我知道，就是我们在1环的时候，路上就会听到看到这个大板根的这个名词的由来的那棵大板根树，对不对？对。但是我听说在3环也有板根。其实园区都陆续都3个环都有，只是说我们在1环的话，是我们园区比较招牌性的，因为算是比较大颗的这样子。好 ，OK。那等一下我们在过程当中，我知道我们看过以前那个资料里面，就是说包括鸟类，包括那个植物的种类，其实都是很丰富的。等一下你选重点来跟我们讲，然后不要忘记，就是看到板根就要让我们拍照，好不好？好，没问题。好不好？我们就请帅哥来帮我们导览一下，谢谢。